如果我有吃安眠药，会加重打鼾的程度吗？这个有可能，因为安眠药除了让我们安眠好睡之外，可能也会造成肌肉的过度放松。因此，如果本来就有打鼾甚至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吃了安眠药，很有可能肌肉更松弛，舌根更后倒，造成阻塞更加严重。因此，如果你有打鼾或呼吸中止症，你要吃安眠药，一定要经过医师专业的评估。我们或许可以使用一些对肌肉的这个张力比较不影响的安眠药物，这样吃起来会更加安全哦。那打鼾有哪些治疗的方法？打鼾治疗方法蛮多的，例如说最简单的，我们减重，我们有运动跟侧睡，甚至来控制鼻过敏、改善鼻塞，这个都对打鼾有帮助。但是如果再严重一点，我们或许会考虑用阳压呼吸器来治疗。我们可以评估是不是用手术来改善它的打鼾症状。